大家好，这里是关注中老年健康的美颜养生道。在日常生活中，总有一些尴尬令人无处诉说，除了默默忍受，没有第二条路。然而，事实上未必只能默默忍受，有些其实是有办法解决的。就比如，有些女性朋友就会出现这样的一种症状，一咳嗽或打个喷嚏就会漏尿，这种看起来无关痛痒的情况，是不是会让女性朋友们很尴尬？如果出现这样的问题，就该默默忍受吗？答案是不能。遇到这样的情况，寻求治疗才是上策。为什么会出现一咳嗽或者一打喷嚏就漏尿的现象呢？如果按照西医的说法，这是属于盆底肌松弛、尿道括约肌松弛、膀胱平滑肌张力减弱，或者是肾脏感染、泌尿系感染所致。但中医其实早在《黄帝内经》中就记载过这种疾病。《黄帝内经》记载，五脏六腑皆令人嗨，非独肺也。而其中讲到六腑嗨的时候，就有一种叫膀胱嗨的，会出现嗨而遗尿的现象。清代张禄在《张氏医通》中记载，膀胱嗨，五苓散加人参。近代中医大家秦伯卫先生主张采用春泽汤及五苓散加人参来治疗此类膀胱嗨，就是受张禄的启发。秦伯卫在《内经类证》中提出，嗨时小便不经，用五苓散加党参，并指出嗨而小便出是肺气不利，嗨则气松而尿自流出，则非用人参补气不可。然水道不畅，则肺气难于倾诉，非五苓散淡除不可，两者兼施，必乃痊愈。正如上面说到的，很多女性会感觉以前从来没有过一咳嗽就憋不住尿的情况，现在一咳嗽就憋不住尿，尤其是在生完孩子后，这样的感觉更加明显。这样的情况是存在的，特别是一些女性顺产生孩子，会导致盆腔被撑得很大，生完孩子后，盆腔肌肉是很难恢复到之前的状态，伴随着盆腔肌肉出现损耗，导致承受尿液、储存尿液的能力有所减弱，往往就会出现了憋不住尿、容易漏尿等。这也是很多生完孩子的女性感觉十分糟糕的事情。除此之外，当身体开始衰老的时候，身体的机能下降，机能开始退化，肌肉的流失速度加快了，肌肉变得松弛，盆底肌或是括约肌的收缩能力下降，并且膀胱也开始衰老，对于膀胱的控制能力也会因此而下降，从而出现漏尿的情况。当到了50-60岁，出现漏尿的情况也是很普遍的。如何改善漏尿的情况？第一种方法是经常做凯格尔运动。对于女性，尤其是生产后的女性，防止盆底肌的松弛，可以经常做凯格尔运动。常做凯格尔运动其实是能够很好的帮助改善漏尿的。凯格尔运动的做法是，首先用力的收缩臀部和提肛，然后用力的收缩尿道和肛门，再慢慢的放松，重复多次。经常做凯格尔运动能够锻炼到盆底肌，改善漏尿和盆底肌肌肉松弛的现象。除了做凯格尔运动，平常也可以常做下提肛运动，也是有帮助的。第二种方法，中医辨证论治。第一，肾气不固症。症状：漏尿，睡中遗尿，尿量多，尿色清，熟睡不易觉醒，面色淡白，精神不振，形寒肢冷，舌质淡，苔白，脉沉迟无力，可补气固抛。服用菟丝补肾汤。配料：菟丝子20克，覆盆子15克，女贞子12克，金樱子15克，芡实15克，薏苡仁15克，莲子12克，益智仁12克，股骨脂12克，巴戟天12克，黄芪20克，灵芝12克，甘草6克。方法：水煎服。补肾丸，菟丝子丸口服。第二，脾虚气陷症。症状：漏尿，睡中遗尿，尿频量多，面色无华，神疲乏力，食欲不振，大便溏薄，舌偏淡，脉细缓，
宜生清固色，可服用补气生阳汤。配料：人参10克，黄芪20克，白术12克，茯苓15克，灵芝15克，熟地15克，川芎12克，当归12克，白芍15克，覆盆子12克，菟丝子15克，金樱子12克，芡实15克，莲子12克，甘草6克。方法：水煎服。汤淋丸，益肾丸口服。第3，肝经湿热症。症状：漏尿、睡中遗尿、尿频不畅、性情急躁、手足心热、唇红耳干、舌质红、苔黄腻、脉弦滑，以清利肝经湿热，可服用清肝止遗汤。配料：龙胆草12克，栀子12克，郁金12克，茵陈15克，黄芩12克，板蓝根12克，公英15克，地丁15克，黄柏12克，金钱草20克，海基砂12克，鸡内金12克，琥珀6克，车前子12克，覆盆子12克，金樱子12克，芡实12克，甘草6克。方法：水煎服。龙胆丸、八正丸口服。第4，心肾不交症。症状：漏尿、心烦、夜寐不安、常于梦中遗尿、精神不振、头晕耳鸣、形体消瘦、小便色黄、舌尖红、苔薄黄、脉沉细数，交通心肾，宜固抛止遗，服用清心固肾汤。配料：莲子心12克，栀子12克，龙胆草10克，黄芩10克，竹叶12克，毛根20克，五谷汁12克，菟丝子15克，覆盆子12克，车前子12克，冲味子12克，枸杞子12克，山萸肉12克，石韦12克，金樱子12克，桑飘消12克，甘草6克。方法：水煎服。知柏丸、七子丸口服。持续关注中老年健康，让我们一起保养起来。感兴趣的朋友，点赞、关注和订阅，我们下一期不见不散。